这个新加坡两大超市是不是开发的新通路，这个很容易就能够证实嘛。那你就看他去年，因为他讲的是这两个大超市，而不是说整个新加坡嘛。那整个新加坡本来就是台湾的一个非常亲密的贸易伙伴，本来就有非常大量的贸易往来。那要讲的是说，韩市长为了高雄的农产品，那么去这两大超市的系统看起来也都是华人的系统，所以呢，对于台湾可能本来就有比较高度的熟悉度，甚至于可能对台湾热闹的政治都有一定的参与。你像我们节目可能在东南亚呀、美洲啊，到处都是可以看得到的，所以我觉得其实是不难理解的。但是呢，如果说我觉得民进党就是被逮轰啦，非常的小家子气，然后也不能够衷心的去祝福或看好任何一个台湾的地方首长，帮助台湾的农民也好，商人也好，去对外拓展市场，甚至于去招商，那你都应该要鼓鼓掌才对呀、啊，都应该乐见其成，而不是说哦啊，这两个超商真的是韩国瑜去开发的吗？这什么话、啊？那这很简单嘛，那你就拿出来说、哦、没有啊，我们本来就长期有很多台湾的厂商也好，或是农产品也好，跟这两大超市系统有签约，有吗？没有嘛，他答非所问嘛。他说去年新加坡的农产品，就台湾出口的就有3亿台币，你根本就是避重就轻嘛。你是说我们全台湾的农产品，不是说高雄市的农产品，而且可能不是高雄市的水果，因为这是讲的是水果，而且是全年一整年。那你何必呢？那为什么你不没有办法很大方的希望大家都能够到全世界各地去推销台湾的产品，而要这样子给自己人穿小鞋呢？这多难看啊。